继续处理临时提案，每位委员发言时间一分钟。第一位，请江启臣委员。主席啊，各位委员，本院委员江启臣的二十人，鉴于我国农业缺工严重，农民常寻乡放办换工的方式来找亲友帮工或者对外雇工。然相关劳工保险、就业保险却碍于自然人成立投保条件应予符合一定条件，使得个别农民没有办法履行责任，履行雇主责任。除了遇有事故要自行承担赔偿的责任，也使受雇的劳工没有办法获得相关的保险给付而影响生计。农友换工互助或者自行雇工行为，因法令规范不足所衍生的劳资纠纷，是陷农民于不义，且损害劳工权益，是涉行政院农友会还有劳动部的权责。行政院应该邀集相关主管机关进行跨部会协商，责成相关单位尽速就相关法令进行检讨，并提出解决之道，以解决农民雇工之劳资争议问题。是否有当，敬请公决。本院委员江启臣等二十人提案作如下决议，函请行政院延处，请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接着请林德福委员。大会主席、蔡副院长，本院委员林德福等十八人临时提案，有鉴于我国公共托育服务不足，增加公共托育是全民的共识，政府就必须拿出部件公共托育服务的决心，盘点各级政府闲置的空间，只要幼儿家长有需要，都应得到公共托育的支持。本席建议行政院应扩大补助地方办理公共托育经费，逐步达成公幼零抽签，收托时间正常化，给予幼儿良好的照顾环境，并减轻家长经济的压力。是否有当，请公决案。本院委员林德福等十八人提案作如下决议，函请行政院延处，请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接着请罗明才委员。主席、各位委员，大家好。本院委员罗明才等十三人，鉴于新北市深坑区近年来住宅大厦、著名国际饭店、电子研究所、信义财贸园区、工业城、大学等新建，带动人口急剧成长，因此交通流量需求日益庞大，而石碇区假日游客数不亚于台北市近郊其他地区，因此有待加强大众运输服务，以改善交通问题。原此，本席建请行政院紧速推动将捷运由动物园站延伸至深坑到石碇的交流道地区，促进深坑石碇交通运输系统的平衡发展。是否有当，请公决案。谢谢。本院委员罗明才等十三人提案作如下决议，函请行政院延处，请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接着请陈嘉桦委员。本院委员陈嘉桦等十一人，有鉴于农地遭事业废弃物弃置之不法事件频传，然农政单位并无规范土壤重金属总重量的检验项目，使得农政单位及农民无法快速得知土壤污染情形。为保障农地与粮食安全，建请农委会修订相关法规，针对可能遭弃置废弃物污染之农地，增加土壤重金属检测方法，以往水消化法来检测土壤重金属总量。建请农委会于一个月内检讨修正
相关法规，加强农地安全之污染情况判定，并于109年6月底前完成法规修订公告，是否？本院委员陈娇华等11人提案做如下决议，函请行政院延处，请问院会有异议？没有异议，通过。报院会临时提案均已处理完毕，现在散会。